好吧 ，IMB 主嫌求重刑哈，因为他们吸金90亿哈。那但是呢，就是他只看到说这个对了，这些诈骗这个主嫌求重刑，但是为什么要切割？哦，比如说郑文灿呢，哦，就是切割陈欧博切割，哦，另外呢，这个桃园的这个捷运出口那块农地也切割，到底这个放在一起办呢、啊？这是一个案子啊，你怎么可以这样切割那样切割呢？哦，那你怎么可以这样化整为零呢？哦，那郑文灿现在说你对我的指控不实哦，那吸金90亿，受害人有4000人哦，9月1号要移到台北地方法院去审理了哈、哦。检察官这个求刑，但是法官还没有审理哈、哦。那主要的呢是被讲是所有刚讲的聚建式办案，就这边切一点，那边切一点，而没有整合在一起办案啊、哦。尤其很多绿营权贵游走其中啊。哦，那到底这个政商金流到底是怎样？怎么会这个搞成这么骗了90亿？多少人受害？很多钱啊，很多钱哈。那这个案子呢，起诉了31个人啊，那7年就吸金吸了90亿啊，还有检察官搅和在里面，还有调查局调查官搅和在里面哈。那郑文灿啊，还有台铁高官都。这个在里面，所以被认为减掉起诉是不是有设的断点？那民主党的立委陈婉慧说呢，啊，减掉什么时候要办呢？法务部是不是包庇自己人呢？为什么有断点呢？啊，黄国昌说司法改革从笑话到让人想爆脏话，啊，这种巨件式的办案到底搞什么啊？那北检的回应说，相关案件另案侦办，就是为什么要另案嘛？为什么不并案来查嘛？这个一案跟牵涉一案，为什么要这个并案啊？特别是这个。礁溪湿地重划啊，礁溪我刚讲桃园是礁溪啦，礁溪湿地重划这个案子呢也蒸发了啊。那桃园好像也有，礁溪也有，桃园也是啊。这个就怎么搞到这个买个农地，然后在捷运旁边。那礁溪那时候说这个什么这个要延对不对？这个高铁要延，那延到哪里去啊？又搞好几个地方啊。那也被人认为说，哎，奇怪了啊，你那当天晚上台铁的高官也在，那怎么回事？就改变了这个选址的地点呢？到底怎么回事？那人家之前那个光电、风电都那么大笔的钱，现在又诈骗也搞在里面哦，捷运哦，湿地重划哦，等等等等，到底怎么回事？我们看一下。IMB 平台吸金案闹得沸沸扬扬，不少政治人物都被牵扯进入，如今全案侦查终结，主嫌曾贵被检方求处重刑。当时查扣这么多精品包，有爱马仕、LV 皮箱等等，甚至还有价格不菲的艺术品，只是拍卖后的所得根本还不了所有被害人损失。早在4年前民众检举的时候就能够处理的，那政府的无作为，政府的疏忽，让这些诈骗集团能够诈得高达90亿的不法资金，是非常夸张的。受害提告人多达537人，并组自救会，透露终于等到这一天，但想到钱可能回不来，忍不住气愤。IMB 负责人曾国伟本名曾耀峰，被查出经营平台超过7年，吸金高达90亿元，不仅为全案首谋，还是枪炮案的通缉犯，靠着女朋友多次帮忙掩护，才能数次躲过。当时行政院副院长郑文灿、民进党籍立委陈欧珀被指控涉嫌与主嫌曾有密切往来。新北市议员林国春告发郑文灿渎职，也遭反控毁谤。目前北检列他案调查，林国春等7人也被列被告侦办。我也不认识曾国伟，也没有往来，那更没有人事的请托，那这些都没有证据，竟然可以这个任意的指控，所以我因此也提出了这个告诉。郑文灿再次否认与 IMB 案有任何关联，全案总共起诉31人，但替 IMB 拍广告的盛竹如不起诉，检方认为他拿钱拍摄，没有证据显示有犯意联络。另外，调查局曾姓调查官被发现投资后，曾向亲人推广投资筹佣金，涉嫌违反监察，将被行政惩处。只一件吸金案扯出案外案，这风暴还未了。来一下。我觉得这还是重申这个立场了，就是说司法该怎么调查怎么调查，该怎么判。就要怎么判？我相信其实司法本来就是我们民主社会的一个本根嘛，所以大家应该要相信司法。我觉得相对而言，看到就是说很多人当时因为高宏安的事件出来说力挺高宏安一定是清白，百分之百清白，甚至于追的人说司法一定要还给高宏安这个清，为什么一定要还给他清白？甚至于民众党说这是绿色恐怖，
绿色恐怖当时其实国民党的这个议员啊，当时候选人拿出来爆料这件事情，所以当时这议员这个还看不下去，就是说，哎，你们不要再这个不分这个是非了啦，不问是非了等等。所以我说，这个对司法的立场，我觉得还是大家应该要一致啊。我今天不是要把这个扯到这是高环这一块，我是说大家对司法的态度应该要坦然面对。我觉得民进党对司法的态度就是这样子，今天司法的结果是什么，大家就去尊重。那其实高环状况也是一样，如果高环真的有什么判决出来，我也希望各政党都是一致去这个一致去尊重。但是我要讲，现在对于 IMB 案这个真的是很多流言蜚语，很多奇奇怪怪的传言会持续的出来，包括就是有蓝营的人物直接讲说，哎，这个赖清德好像曾经跟这两个人有合影过，因此是重用他们，对不对？甚至于是聘他们为顾问，就后来查根本不是事实。甚至于 IMB 的这些嫌犯，当时也跟蒋万也合影过，当时跟张善政也合影过，但是也没人会说蒋万跟张善政是被牵入其中啊。所以我觉得大家还是公平去看待这件事情，理性去看待这件事情，有多少的证据讲多少话，大家相信最终司法的一个结果。苏慧，什么叫点石成金啊？如果现市首长哈随便指一块捷运站移到这边来，点石成金；哦，农业区变成商业区，住宅区变成商业区，点石成金。这几年桃园不就是这样不断在点石成金吗？所以这个之前在讲那个八八会馆的那个郭哲敏的那一块农地就是这样啊。他这么厉害，事先预知说，而且也不是经过五年、十年的投资哦，买了以后没有多久，捷运站搬过去。然后都市计划就变更了，有谁这么神准的啊？那再来讲这 IMB 吸金啊，我告诉大家绝对不止九十亿，因为他现在只讲这个 IMB 这个假债权吸金案，可是他那个整个集团，我曾经去研究过，他那整个集团里面包括有生技公司在做直销的啊，包括有土地开发公司，土地开发公司在宜兰、在桃园都有土地开发，这里面有没有不当的开发去炒作农地等等的这一些？其实这次减掉都没有办，他只办了 IMB 这一个这个金融平台的这个假债权的诈骗案，就这样，光这样就九十亿。大家知道不当的土地开发炒作，那可能是九十亿的 N 倍哦。那至于说这个郑文灿，他说我是被告的、啊，我是被林国春告的、啊，所以才被另案侦办，错。我们都可以告发，以前我们也告发过林秉枢，调查以后就是不起诉嘛。所以如果今天检调调查以后觉得他没根本没有问题的话，就会不起诉，不会说我们另案侦办，就是要继续去查。好，而且把他列为被告，不起诉就不起诉啦，为什么要列为另案侦办被告？我认为哈，在以拖待变，再看选举结果啦。好，再看选举结果，选举结果如果说哎。有机会变天的话，哎、欸，那就不能不办了，因为可能你手上已经有证据了。他们在调查通联记录什么，到底有没有交往密切，还是只是某一个参会不小心照到相？通联记录很清楚嘛，哈、哦。所以今天检方是不是在以拖待变，在看选举的结果？我认为是这样，要不然有就是有，没有就没有。我觉得我还是要打个叉，对不起，因为我觉得这样是抹黑我们的检调系统。你这样的影射就是我们检调系统是看政治颜色去办的。哎、不用用如果有这个证据的话，我觉得公开出来讲没关系。但是检调，我人民没有那么信任，你可以去做民调。半绿半蓝都有，国民党执政半蓝半绿也都有。你们以前怎么说法院是国民党开的？现在又说要捍卫威权时代的状况跟现在民主化的状况是不一样。你们现在跟威权时代一样啊？为什么这件事情到现在目前民众都还有抱有很大的一个质疑？因为不管是从光电啊，或是这个 IMB， 哎，我们来看看嘛。二十九号，这位嫌诈欺，他是用什么方法？诈欺罪、银行法、洗钱防治条例把他起诉。但是这个东西说实在的，对民众来说，你还是没有办法一窥他后面的整个的一个金钱的脉络。刚刚淑薇也讲了，赵哥也提到了，郑文灿他是因为被举发，所以检方必须要办，但他就用另案来处理。那个这个陈欧珀，说实在的，他也是不选立委了，所以民进党也把他彻底的筑好的防火墙，把他彻底的把他做切割了。所以你看他们很厉害的地方就在这个地方。如果剪掉，我也不认为说剪掉对每一件事情都是用颜色来去看。但是呢，为什么今天大家有这么大的质疑？就是你用这三个罪来起诉他，可是我们想看的就是当初一爆发出来之后，这么多的高官，你那些所的照片里面。都在一个密室当中，在一个豪宅当中，每个人这样饮酒作乐，而且不是只有一次被拍到。这个跟蒋万安、跟赖清德被跟嫌犯在一起，那是完全不一样的。那你对这些事情，我们的检到目前为止都没有给我们一个清楚的脉络，包括88枪的，还有包括我们绿金这些的案件当中，现在你只有抓到几个人，而且判的罪行又那么样子的轻，你如何告诉我们，我们可以说服我们的民众，我应该来相信
这么重大案件当中，没有一些绿油油牵涉其中？你办几个给我们看嘛？刘太伟，是，我想这里面的案情哈，如果要讲曾国伟，当然就是说他诈骗集团了，他跟他女朋友等等，这是一件事。现在大家质疑，国人在看的是那个亲近的高官嘛？那个陈行政院前顾问嘛，然后当年跟郑市长有没有一起这个吃饭，造成一些刚刚讲不管桥人是有没有这个质疑部分，检方为什么要用另案？当时会讲了以拖代变，这个另案什么时候签开始办，怎么处理，就等于是两个时间感的落差。但我想这一阵子从这个我们陈婉慧委员变成揭弊战神之后，一路确实罪证凿凿啊。所以是有生喉咙，是有吹哨者，看不下去，把这样的一个更高层我们不知道的背后侨利也好，侨一些政商上面的一个问题也好，用司法来还原。我刚当然同意，司法最好不要有颜色。可是这一阵子以来，不管是因为赖清德副总统的高举，他党内整个要切黑金，要战学轮，然后要这个做这个很多的改革，这个大家也拍拍手嘛。但是现实进行中的案子，所谓的另案侦办，就是已经切割式的方式，让这个时间差造成一个可能会有大家猜疑的地方，何必？所以我觉得检方也好，或者是现在在讲打贪跟这个做办诈骗部分，他相当的是受害者有没有看到背后更高的事情，让连这件事情都办不下去啊？特别是诈骗案子。对了，因为这个金额都很大哈，比如说这个前瞻计划就8400亿，防疫计划是8400亿。疫后计划又是2400亿，台电跟中油呢，这两年大概要赔加起来有1兆，这两年加起来大概有将近1兆，这都是什么钱？都是民脂民膏，哎，好吧，现在连进口鸡蛋也发生问题了，鸡蛋有什么问题呢？那农委会花了5亿6000万，那到底跟谁买的蛋？